剪辑的时候，我们经常遇到画面结束，音乐还在继续的情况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通过 Riser、Hits 和 Impact 这3类音效的组合，来随时结束配乐的方式。欢迎到了水狗工作室，我们来到 PR 当中。先找到画面中有打击、碰撞或者剧烈运动的地方，把音乐给剪断。那以我这个视频为例，就是我这个挥手的瞬间，我们把音乐剪断，后面就不要了。来到课件当中，找到 Hits 这个音效。那本节课讲到的3种音效类型，我都为你准备好了素材，你可以在评论区找到链接下载，先试听一下。Hits 也就是打击啊，这里的音效呢，它的波形一般像一个山峰一样，我们把它的波峰给对齐音乐停止的地方。我们来听一下效果。再见，拜拜。结束的好像还是有点太突兀了。Hits 的后面我们再添加一个 Impact。它的开头可以对齐这个音乐结束的地方，可以往前稍微挪一点点。我们来听一下效果。下期再见，拜拜。Impact 这类音效的波形一般是开始即是巅峰，缓慢下降只是结束。那如果你还记得上节课的内容的话，它的特点跟 Riser 正好是相反的。上升音效，缓慢上升，登顶，速降下来。可以利用这个特性将它们倒放，然后互相转换。Ctrl R， 然后倒放。那怎么理解 Hits 和 Impact 呢？当我站在一个山谷当中，拍手的时候，拍手的声音就是 Hits， 那山谷中的回音就是 Impact。那最后我们再把上节课讲到的 Riser 给加到前面。Riser 的波峰也要对齐这个音乐剪断的地方。我们来放大了看一下。我们再来听一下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记得关注我的频道，点3连。那我们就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再见，拜拜。我们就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完美。最后我们再把3类音效的作用给总结一下。Riser 制造悬念 ，Hits 满足心理预期，那 Impact 负责意味深长。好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关注我的频道，一键3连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